用微光照亮夜晚，用温暖温润心灵。亲爱的朋友们，欢迎来到微光夜读。为了让同公司的男友安心工作，我放弃晋升机会，赚钱养他多年。他事业有成后，一脚把我踹开，攀上了豪门千金。3年后，为了算计我，他舔着脸求复合。这一次，我要让他身败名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今天是我和刘健拍拖5年的纪念日，也是他晋升成主管的好日子。昨天我帮他清洗衣服的时候，发现他购买戒指的发票是我喜欢的品牌。我激动地摆好了烛光晚餐，期盼他的求婚惊喜。可是我万万没想到，我等来的不是求婚，而是分手。我打了一个激灵，怎么可能？你明明买了戒指，不是求婚吗？刘健的脸上闪过一丝惊慌，好像被踩中尾巴的狐狸。倒打一把，你竟然翻看我的东西，你这人懂不懂个人隐私啊？根本不给我辩解的机会。他对我一顿疯狂输出，我的眼泪止不住的下落，紧紧抓住他的胳膊。我不是故意看的，我们在一起5年了，你说过只要你顺利当上主管，就和我结婚的。刘健轻蔑地俯视我，将我一把拉到镜子面前，看看你，再看看我，现在我是主管，而你呢，只是一个卖东西的售货员，能配得上我吗？他的眼神像一把无形的刀，狠狠地戳入我的心脏，搅得我身体发颤。刘健，你这个主管的位置是怎么坐上的？你不清楚吗？是我放弃了晋升，将机会留给了你。你刚刚工作时，衣食住行都是我置办的。你说过这些都是为了我们能在这座城市扎根，为了我们的未来。你说过不会辜负我的，你怎么能这么忘恩负义、狼心狗肺？刘健不屑道：这些都是你自愿的，我没逼你。实话告诉你，我没想过跟你结婚。你看看你这模样，我要的是一个老婆，而不是一个妈。他猛地一下将我推开，餐桌上我精心准备的精美晚餐全部砸在我的身上。小倩，公司留不下你。刘健不留情地踩着我的手，潇洒离开。我蜷缩在地上，回想起7年来恋爱的种种，悲伤得体无完肤。我与刘健是老乡，大学时因为1来2往的关系，我被他外向开朗的社牛性格吸引，我们逐渐走到了一起。他家境不太好，母亲去世，父亲靠种田谋生。我爸妈虽然离异了，却依然是朋友，物质上从来没亏待过我。爸妈怕我跟着刘健吃苦，希望我能与刘健分手，慎重择偶。这件事被刘健知道后，大发雷霆，质问我是不是嫌贫爱富。我哭着解释，表示最爱的人是他。他这才缓过脸色，拉着我的手，说是他太敏感了。他带着我去市里最繁华的商业街，对我许诺：小倩，我只有你了，你相信我，不出3年，我一定会当上公司领导，买你最喜欢的戒指，风风光光地娶你过门。我感动到泪流满面。我相信你。毕业后，我们决定在城市生活，便开启了同居生活。我比他先找到了工作，他眼高手低，始终找不到合适的岗位。后来意外我发现公司要招人，我帮他整理简历并投去公司，他被录取了。第1年，他的业务能力很差，总是出错，工资都被扣没了，所有的开支都落在我的身上，单单靠我当销售员微薄的薪水苦苦支撑。他抱歉地看着我：小倩，我暂时没找到业务技巧，再给我一点时间，只要我谈成一笔业务，提成很可观。我也知道他学业上向来意气风发，进入职场可能没太适应，不想给他更大的精神压力。我安慰并鼓励他说：不要灰心，
我相信你可以做到的。为了让他安心工作，我一边要忙工作，一边要照顾他的饮食起居。半年之后，他的业绩终于有了起色。1年后，他变得越来越优秀，成为业务组的销售冠军。我俩在工作中也有了竞争关系。他劝我放弃晋升主管的机会，结婚后能安心照顾家庭。我同意了。他马上要晋升为公司最年轻的主管。当我听到这个消息，由衷为他高兴。一想到未来和他充满希望的生活，更是激动不已。可是现实却给了我相当沉重的一锤。没想到刘峰升职的第一件事就是将我踢出公司，情感与失业的双重打击让我几乎一蹶不振。恰逢发小顾潇创业，需要我帮忙，我便玩命工作，以金钱来疗愈情伤。2年后，他的公司走上了正轨，我与顾潇顺其自然地走到一起，是同伴也是夫妻。腊月28，高中闺蜜邀请我去参加聚会。一抵达饭店大门处，岳灵儿激动冲到我面前，上下左右打量我，兴奋道：“终于看到你了，想死我了。”我噗呲笑道：“我们昨天还一起吃饭呢，说的多久没见，一夜未见，如隔三秋。你不懂我的幽默。”岳灵儿挽着我的手臂，带我去包厢。可是我做梦没想到会在门口遇见刘健。他一身名牌在身，头发梳得一丝不苟，腕上有意无意显摆名表，成为众人艳羡的对象。看到他，我的心情瞬间跌入谷底。岳灵儿察觉我的神情不对，全当看不见，拉着我往里走，低声道：“我听说他娶了公司高管的女儿，高管女儿在公司实习，他就盯上了，还故意生米煮成熟饭，舔着脸入赘了。再说了，他还不是我们班的，不就是一个公司经理吗？值得这么显摆吗？”我说：“这人啊，没什么就越喜欢炫耀什么，咱们甭理他们，玩我们自己个的。”岳灵儿拉着我往包厢里走，找朋友叙旧聊天。不一会儿，刘健便被众星拱月捧着进来。他那神气的模样，仿佛整个地球都是他的领土。健哥了不得呀，今年从经理要升为总监了，以后要负责我们华南地区，以后可得多多照顾我们呐。恭喜健哥，事业爱情双丰收，取得娇花美妻，年年更上一层楼，人生赢家。包厢里的人说着一大堆的恭维话，刘健听得很受用。岳灵儿直翻白眼，低声道：“还让不让人吃饭呢？”我替他夹菜，耸了耸肩，让他放轻松。包厢门哐的一声，突然被踹开，整个包厢瞬间鸦雀无声。众人看到一个穿着十分奢华的女人站在大门口处，表情嗔怒。其他人还在想这人是否走错地了，却见奢华女人扯着嗓子大喊道：“刘健，你给我出来！”只见刘健往后缩了缩身体，陪笑道：“老婆，你怎么来了？娇花美妻。”那些个个想要继续拍刘健马屁的人惊得张大嘴巴，瞪圆了眼睛。在场的每一个人的视觉都受到了冲击。古有美女与野兽，今日见到现实版的帅哥与野兽。前一秒还处于众人追捧的刘健，见到老婆立刻站起来给老婆让位。他老婆一把拧过刘健的耳朵，怒气冲冲道：“你给我出来！”丝毫不给刘健面子。刘健满脸通红，求他给点面子，而他老婆充耳未闻，拽着他离开。待他们离开包厢后，岳灵儿拍着桌子发出了爆笑声，我也憋不住大笑起来，笑得腰要弯下。聚会过后，岳灵儿本想邀我去唱 KTV， 却见顾潇来接我回家。岳灵儿悄声对我说：“兔子还是吃了窝边草的吧。”我没好气瞪了他一眼。
快步走到顾潇身边，不是说明天才能回来吗？为了见你，提前结束了。我的脸红了一下。好吧，看你这么乖，我请你吃夜宵。顾潇摸了摸我的脑袋。好，只是还没等我们走几步，刘健突然出现在我们面前，半张脸还红肿了。小倩，我们聊聊。看到刘健的光景，我也明白3年前发生了什么事，无非是刘健看上了高管的女儿，嫌我碍事，先提出分手，还将我从公司里踹出来。一想到我曾经被他的花言巧语蒙骗，信了他的邪话，真被猪油蒙了心。离开油腻男人后，我才知道原来的我处境多危险，没什么好聊的。我挽着顾潇要走，刘健再次拦住了我。我老婆知道我和你3年前的事。说话间，他不断跟我挤眉弄眼，希望顾潇离开。提及3年前，我眉头紧皱。顾潇看出我的不便，笑道：我把车子开过来，你在这里等我。待顾潇走后，刘健立刻向前3步，向我逼近，上下打量着我。小倩，好久不见，你变漂亮了。我道：我漂不漂亮干你屁事，有事快说，没事滚开，我要跟老公回家了。刘健这才发现我的无名指上戴了戒指。我知道你还在生气，3年前我抛弃了你，是我不对，但是这3年来，我从来没有忘记过你，知道你一直深爱着我，直到现在，我才明白我的心意。只要你点头，我马上离婚，我们重新在一起。我无比震惊地望着这个油腻男人。你不管我叫妈了？刘健嘴角微微抽动。小倩，我是认真的，过年后我就成大公司的总监了，跟我在一起，你就是总监夫人。我还年轻，以后我还有上升空间的。一个软饭男跟我夸夸其谈，又要给我画大饼呢，真当我还是3年前被猪油蒙了心的小白兔啊，长着一个好骗的人。我笑眯眯道：好呀，把你老婆电话给我，我来跟她聊聊。刘健说：老婆的问题应该由我解决，你相信我。我冷笑道：你什么时候改名叫刘健见人了？见人就是脸皮无敌厚。丢下这句话，我上了顾潇的车，看到远处王思敏肥胖的身影，还有如尖刀一样锐利的目光。过完年后，我和顾潇回了城，却不想事业遭遇滑铁卢。假期还没结束，顾潇就忙着出差，之前顺利谈成的业务遇见了麻烦。通常刚回到家，第2天就得飞到另一个城市去。了解过情况后，才知道之前谈成的单子被截胡了。我心下焦急，问顾潇：公司出了这么大问题，你不告诉我？顾潇盯着黑眼圈：没多大的事呢，我能搞定，是不是王家公司从中捣鬼？我回想起王思敏的眼神，几乎可以肯定了，这件事与刘健有关。顾潇一路走到今天不容易，公司好不容易走上正轨，偏偏杀出个刘健人当拦路虎。一打听下来，刘健利用大公司的资源，对顾潇百般刁难，让其他顾客取消合作，太阴险了。我气得暴跳如雷，这个混蛋，我去找他。顾潇立刻拉住我：冷静点，他就是故意引诱你去找他，你可不能上当。放心，你老公没这么脆弱，还能顶得住。我心疼坏了，可是万一不成，大不了关了公司，东边不亮西边亮。顾潇没有将不满发泄在我身上，反而宽慰我。我和顾潇整这个公司耗费了多少心血，怎么能让一个贱男害我们的成果打水漂呢？于是我心生一计，我约了刘健见面。刘健见到我，色迷迷的眼睛在我身上来回打量，我就知道你会来找我的，看到吗？你老公就是个废物。我忍住怒火，
扯起唇，僵硬笑道：“是啊，你现在真本事了，是我眼拙了，知道你贱，不知道你这么贱。”刘健闻言更加得意，笑道：“小倩，你跟着我，以后能跟我吃香喝辣的。”说完，他还故意要坐到我身边，要搂我入怀。我灵机一动，将桌上的果汁拍向他。果汁见到他的裤裆尴尬处，天哪，怎么办啊？我装作比他还要惊慌模样。对不起，太对不起了！刘健大骂了一句，正欲发作，又忍住了。我现在变成这样，得去酒店换衣服。好，我去帮你买衣服。说完，还将附近酒店的房卡给他。他看到后，露出果然如此的满意表情。小倩，我就知道你还爱着我，竟然比我还心急，宝贝坏！我忍住恶心，干笑道：“还不快上去，我去帮你买裤子。”裤子，我是没可能帮他买的。不过落井下石的活是必须做。刘健上了酒店后，我从监控里看到他迫不及待地脱光光去洗澡，这画面实在太辣眼睛。不过好戏马上要登场，我坐在车内欣赏着这出大戏。刘健洗好澡后，穿上浴袍，在镜子面前不断地摆弄 pose， 努力吸起逐渐凸起的肚子。当听到了门铃响后，他兴奋地打开门，张嘴要喊小老婆，神色僵住，身体紧绷。下一秒，王思敏将奢侈品包包糊他脸上，瞬间将他拍到在地。刘健，你这个贱人，竟然背着我偷吃！踩着刘健的手冲进房间，四下寻人。刘健疼的表情扭曲，瘫坐在地上，一个劲解释：“老婆，我没有。”王思敏没有找到人，对刘健一顿胖揍，揪着他的浴袍：“你把那小贱人藏哪了？”刘健打死不敢承认，如鸭子般嘎嘎摇头，说是误会。王思敏抽了他2大嘴巴：“老实交代，等我查出来，要你的命！”门口聚集了看热闹的人，只见他被老婆劈头甩脸子，还说没有。你的姘头都敢发照片来跟我叫嚣了，说你要和我离婚。刘健，你离了我，连个屁都不是。要想身败名裂，死无葬身之地，尽管来。说完，王思敏还将他浴袍给扯了，就像要扯掉他最后的遮羞布。他还光着跪着抱着老婆说：“是遭人陷害，你相信我，老婆，你对我这么好，我怎么舍得背着你偷人呢？你在这里找了一圈了，没见到其他女人啊？我真就来洗个澡换衣服的。”王思敏眯着眼踹开了他：“这次没逮住你，算你运气好，你可得藏好你的小三，还有下次我非得弄死你。”刘健瑟瑟发抖，看着他狼狈跟在老婆后面，鼻青脸肿的模样，我高兴得手舞足蹈。当天晚上，刘健给我来电话，刘健怀疑是我通知了他老婆。演戏吗？谁还没点演技呢？我先声夺人，我买了裤子赶到酒店房间，你已经不在了，我还以为你放我鸽子了呢，我还正伤心呢。当然，这些话没那么容易打消刘健的疑心。刘健的口吻明显软了下来：“你竟然喜欢的是我，那么你跟顾潇离婚，你是我的女人，以后只有我能碰你。”闻言，我气得要劈了他的天灵盖。不过为了稳住这个油腻的自恋狂，我只能强忍怒火。离婚不是小事，我先跟顾潇聊一聊，最好让他事业有起色，这样他才知道你的能力，让他忌惮，这事不就有的商量吗？刘健接受了这个提案。等到顾潇回家，我立刻将这些事情告诉了他。我没想到的是，顾潇也私底下调查刘健，并且经过种种，结果让我们2人共同大吃一惊。现在离婚有冷静期，因此我诓了刘健1个月的时间。1个月后，
刘健约我再见面，打扮得衣冠楚楚，笑得得意洋洋。离婚证给我看看。我微笑着道：别急呀，我想介绍一个刚认识的好朋友给你认识呢。刘健狐疑，扭头一看，便见到了一个挺着大肚子的女人。见大哥，大肚子女人嗲嗲的声音，看刘健的眼神都能拉出丝来。刘健犹如五雷轰顶，脸色发白。当然，祸不单行，他老婆正凶神恶煞地盯着他。好啊，刘健，你这个杀千刀的贱人，竟然跟我玩移花接木、金蝉脱壳这一招！王思敏毫不留情，用包包砸他。恶心人的刘健还拉着孕妇当挡箭牌，王思敏还带了人过来将孕妇拉开。我当然得帮忙，让王思敏能够更加顺手往死里面揍刘健。这个刘健早存了与王思敏离婚的心，偏偏没有机会。王思敏也发现了他在外面有人了。同学聚会的时候，他就故意找我当烟雾弹，让王思敏盯上我。刘健打压顾潇的时候，王思敏也默认了。实习上，这只是刘健为了能与小情人暗度陈仓玩的转移主意的把戏。好巧不巧，我准备教训刘健人后，王思敏也去找过顾潇。顾潇没坐以待毙，调查到刘健在家乡藏了个情人。这个月的时间，我们正在想办法布置这个计划。计划很成功，刘健被王思敏狠揍了一顿，丢进了大牢。离婚之后净身出户，再后来是听说那个小情人生了孩子，也没跟他，反而跟了另一个男人，把孩子丢给了他养，日子贫苦得很。在这件事中，最令我感动的是顾潇对我的信任。原来王思敏去找过顾潇，宣称我是刘健的小三。顾潇没有相信，也没质问过我，反而默默去调查刘健，收集资料。我问他怎么这么信任我，顾潇勾了我的鼻子，笑道：我好不容易娶到你，不信你难道相信外人？是啊，夫妻最基础的就是信任，唯有信任才能一路扬帆破浪，百年好合。故事完，接下来是我们本期第2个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我和谢之谦谈了8年恋爱，他博士毕业那天，我特意请了假，乘坐红眼航班去了他的城市，想给他一个惊喜。我坐在台下，看着身穿博士袍的他，一脸骄傲地从教授的手中接过了毕业证。可我刚想向他打招呼，就看见一个女孩捧着鲜花冲上台，一把抱住了他。学长，恭喜你呀！他抱起女孩转了个圈，两人笑得开心，花瓣洒了一地。坐在台下的我内心很平静，并没有悲伤，也没有愤怒，什么都没有，只有一个声音在心里说：早告诉你会是这种结果的，你为什么不听呢？我终于还是没有出现在谢之谦的面前。我默默回了酒店，收拾行李，回了工作的城市。我只请到了1天假，手头的项目正是最关键的时候，1分钟也耽误不得。这或许就是社畜的无奈吧。来不及悲伤，我已经赶回了公司，开始加班恶补这一天落下的工作。深夜的办公楼里空荡荡的，只有我一个人对着电脑键盘疯狂敲打。我很想将自己全身心地沉浸在工作之中，通过工作来麻痹自己的情绪，可我做不到。独自坐在空无一人的办公室里，面对着刺眼的电脑屏幕，我的脑海中无法克制地一遍遍回放着谢之谦与那个女孩相拥的画面，耳畔回荡着两人的笑声。他们是那么的快乐，越发衬托得我像个笑话。我和谢之谦是读研的时候认识的，我们的母校是一所国内排名很靠前的理工科院校，我是本科保送的研究生。
谢之谦则是外校考进来的。研一刚开学，我就注意到了他。那时候他每天都坐在教室的第一排，虽然很少发言，却总是在认真地听课、记笔记。他皱着眉思考的样子真的很好看，我越来越在意他。终于有一天，我忍不住向他搭了话。那时候的谢之谦还是极腼腆的一个人，跟女孩子说话时甚至不敢抬头。我加了他的好友，常常与他聊天，一来二去，知道了许多他的事情。他从小就是个乖孩子，会读书，却也只会读书。他出身于偏僻的小山村，家庭贫困，父母和姐姐很辛苦地供养他上学。他梦想成为一位科学家，赚很多钱，把他的父母接到城里住大房子。我那时候只觉得他傻得可爱。研二的时候，我主动向他告白，被他拒绝了。他说他目前的重心是在学习上，他还不想谈恋爱。被他拒绝之后，我和室友们出去大醉了一场，也就释然了。那时候的我天性活泼，并不会为了任何事情难过太久。可是我没有想到，半个月后，谢之谦在下课时主动找上了我。他涨红了脸问我：江瑶，你是真的喜欢我吗？我说当然。他低着头，几度欲言又止。我说你放心，我不会纠缠你的。我转身想走，他却拉住了我。江瑶，我答应你。就这样，我们两个在一起了。最初的那段时光真的非常甜蜜，我们一起在食堂吃饭，一起上课，一起去图书馆上自习。谢之谦在学习上非常努力，研二下学期，我们两个都获得了奖学金。他把钱留作了生活费，我则用那些钱给他买了人生的第一身西服。还记得那时候，他兴奋地抱着我说：瑶瑶，你真的太好了，我实在不知道该如何感谢你。那时的我说：你不用谢我，我爱你，你值得最好的一切。看吧，我是不是傻得可以？研三时，我开始准备面试，我四处投简历，终于找到了一份还不错的工作。谢之谦的面试却仿佛并不顺利，他整日闷闷不乐。我问他怎么了，一直问了很多次，他才告诉了我。他说他想要继续读博，投身学术研究是他一直以来的梦想。可是他的家里并不认同，也不愿给他出生活费。当时的我是那么爱他，我怎么可能眼看着他放弃梦想呢？我说没关系，你读吧，我有工作，我可以养你啊。于是研三毕业，谢之谦留在了学校读博，我则开始了工作。第一个月发工资，我把一半的工资转给了他。从那之后，月月如此。谢之谦读博的花销很大，学校的博士生补贴杯水车薪，而他不仅要顾着自己，还要时不时地接济老家的父母和姐姐。为了供应他的生活，从小到大从未体验过经济压力的我也不得不精打细算，提起12分的精神，努力工作，为了项目奖金卷生卷死。就这样，在工作的第3年，我获得了升迁的机会，能够成为部门的负责人，只不过是在另一所城市。当时的我对于异地恋是十分犹豫的。我与谢之谦恋爱5年，我也已经27岁了，身边的同龄人都已成家立业，而谢之谦却还未步入社会，还要靠我来供养。要说我一点也不焦虑，那绝对是假话。我也想要一个属于自己的家。我的父母向来尊重我，从不干涉我的决定。可是那时候，他们也开始对谢之谦有了微词。闺蜜的抱怨更是直白：你为谢之谦这样掏心掏肺，他为什么还不肯娶你？该不是想等博士毕业之后踹了你另攀高枝吧？终于，我忍不住问谢之谦：之谦，我们什么能结婚？
我好想有个自己的家。谢之谦信誓旦旦地对我说：瑶瑶，你再辛苦一下，3年，只要再等我3年，我就可以毕业了。到时候你就可以辞职回家，换我来赚钱养你了。我们会买一所大房子，还要养猫猫狗狗。我说，我不在乎房子，我只想要你。我们现在就去民政局领证结婚吧。可是他说，我们不能这样结婚。瑶瑶，你相信我，我一定要给你最完美、最盛大的婚礼。尽管心中有所怀疑，我还是相信了他。我想，那时的我其实已经意识到了，跟谢之谦继续走下去是很难有结果的。只是我太固执，又太骄傲，不愿意承认自己的失败。我无法割舍与他共度的5年青春时光，也不愿相信曾经那最美好的爱情，最终却只是南柯一梦。这或许就是所谓的淹没成本吧。后来，我还是接受了工作调动，去了另一座城市。我的新工作收入颇丰，却也异常繁忙，常常要加班到深夜。随之而来的结果便是，我与谢之谦的交流越来越少。我忙得精疲力尽，实在没有精力去与他闲谈，而他也不会主动地找我。甚至有很长的一段时间，只有在给他转钱的时候，我们才能说上几句话。同事打趣我说，我这就是包养了一个电子宠物。我想反驳他，却寻不出理由。就这样，时间匆匆过去，我身边的朋友们都开始生起了2胎，有好事的亲戚给我介绍相亲对象，条件也从之前的未婚有为青年变成了中年离异带娃男士。我的父母甚至已经放弃了希望，默契的不再对我提结婚这件事。我却还在傻乎乎的等着他博士毕业了来娶我。说到底，是我自己太蠢，又能怨谁呢？手机突然响起，打断了我的回忆。我低头，是谢之谦发来的微信。瑶瑶，我今天博士毕业了，真希望你能亲眼看到我今天的样子。我看着手机，真想回他一句，我看到了。他与学妹的深情相拥，我都看得一清二楚了。然而想了又想，我终究还是没有回复。我还没有想好该如何面对他，我也没有想好这漫长的7年感情究竟要如何收场。我没有回复，谢之谦却又发来了一条信息。我很伤心，等了1天，也没有收到来自你的惊喜。惊喜？他还想要什么惊喜？愣了许久，我突然想了起来，几个月前我曾跟他提过，在他博士毕业时要送他一份礼物。他看中了一款奢侈品手表，已经很久了。那只手表我确确实实买了，现在还在我的旅行箱里，表盘背面还特意刻了字，给之谦，愿你前程似锦，不忘初心。瑶，我可真是个大冤种。我从行李箱里翻出那只手表，盯着表背上的那一行字，真的很想把它顺着窗子直接扔出去，终究是舍不得，毕竟是用加班3个月的奖金买的。然而刻了字的表是退不了的。我犹豫再三，把手表从盒子里扯出来，郑重地戴在了自己的手腕上。我自己买的表，自己戴，正合适。我想，这块表正好也能给我做个提醒，让我时刻看见它的时候，就能记起来我曾经是多么的愚蠢可笑。在我努力加班赚钱好养活谢之谦的时间，他又在做什么呢？我真是蠢啊！过了1天，我又收到了谢之谦的信息。他说，瑶瑶，我正在找房子，手头的钱不太够，这个月的生活费能不能提前打过来？果然，他只有要钱的时候才会主动想起我来。回想这些年，我真的好可笑啊！我没有回他。我知道谢之谦是最要脸的，就算是要钱的话，他也舍不下脸来说
第2遍，可这回却不知是怎么了，他的短信发来了一条又一条。瑶瑶，你在忙吗？瑶瑶，我看好一间3居的房子，就在市中心，再不签约就要被别人租走了。瑶瑶，我知道我最近可能忽视了你，实在是毕业太忙了，我以后一定会补偿你的。瑶瑶，我急用钱，你先给我转2000也行。我看着他的短信一条一条进来，短短10分钟，竟然比过去1个月的话还要多了。正巧同事小小过来拿文件，他调侃道：“怎么，你那电子宠物又找你要钱来了？”我叹气苦笑，小小在一旁替我不值。他不是还在学校读书吗？怎么花起钱来跟流水一样？他这话说的倒是没错。我每月的工资有1半给了谢之谦，剩下的1半我自己又要租房，又要吃饭，又要生活开销。即便是如此，每月还能有所结余，他又怎么能月月花的一点不剩？我突然起了心思，打开手机银行，查起了谢之谦的日常流水。他用的银行卡还是在我的名下，查起来非常方便。只是看到一行行的消费记录，我的心却又开始阵阵作痛。节日里的鲜花，秋天的第1杯奶茶，戏剧演出的门票，蒂芙尼家的手链，还有西餐厅的双人晚餐。他用我的钱去讨了谁的欢心？我顺藤摸瓜，又查了他的订票记录，发现他最近几天还订了去某座江南小镇的车票和酒店，都是双人的。我突然想起，大约是半年前，我在社交媒体上偶然看到了那座江南小镇的风景照片，那样宁静的小桥流水，便如同我梦中的理想乡一般。我把照片转发给了谢之谦，原本是想着等他有空了，我们能一起去看一看，却不知他如今约了谁一起去，说不定是那学妹吧。我看着这些，却不知为什么，心里很平静，很平静，一点都生不起气来。我甚至一点也不难过，反而是如释重负。我与谢之谦纠缠了这么久，终于能够做个了断了。我打电话注销了那张银行卡，谢之谦的许多账号都是绑了这张卡。我把卡注销，他怕是要忙乱一阵子了。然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我打开自己的社交媒体，开始删除其中与谢之谦相关的信息。真到了这时候，我才发现这几年里，我公开提起他的次数几乎越来越少了，连合影也是好几年都没有发过了。我慢慢的往回翻，终于翻到了我与谢之谦上一次发合照的场合，竟还是在大学里的时候。照片上的年轻男女笑得开心，想来应该是真心相爱的。可是后来为什么又不爱了呢？我想了很久，也想不出答案。翻遍手机相册，也翻不出一张更近的合影。果然，2个人不再相爱了，会有1000种证据。可我从前怎么竟然会没有察觉呢？下班回家后，我开始收拾家里谢之谦送的礼物。我以为会有很多，毕竟我与他在一起已经整整7年了。然而实际收拾起来，却发现少得可怜，连一只箱子都装不下。回想起来，我确实曾经送过他许多东西，他却并没有送给我许多。还记得他送给我的第1个礼物是一本笔记本，厚厚的一本笔记，每一页都是他工工整整的亲手写下的课堂笔记和知识点。在最后一页上，他写下了对我们未来的期待和祝福。那时候我也曾感动至极。那时候只要是他送的东西，我都很喜欢。丑丑的玩偶，手工制作的贺卡，没有牌子的廉价香水。他总是说他还很穷，买不起什么好东西给我，等将来赚了钱一定会加倍补偿。
我也总是笑着说我不在意。可是后来他又送过我什么呢？3个月前我过生日，他只发来了一句生日快乐。他的购物记录里的那条蒂芙尼的手链究竟是送给了谁呢？那些鲜花与奶茶又送给了谁呢？那场戏剧他是与谁一起看的？那昂贵的烛光晚餐他又是与谁一起吃的？我想我不该去在意这些，反正都已经决定了要与他一刀两断，再去追究这些又有什么意义呢？只会徒增烦恼罢了。只是不甘心，我真是可悲。虽然一再地对自己说要放下，要了断，可我还是不甘心。我浪费了整整8年，难道真就这样放手了吗？谢之谦的电话终于来了，他已3个月没给我打电话了。然而，从我注销银行卡到他打电话过来，只用了不到3小时。我接起电话，谢之谦温温柔柔地问我：“瑶瑶，你最近还好吗？”我咬着嘴唇不说话。谢之谦又说：“瑶瑶，我知道你心里有气，可我并不是有意要忽略你的，实在是最近忙着毕业的事情。我这样也是为了我们的将来，你就别再闹了。我实在是忍不下去了。”我说：“谢之谦，我看见了。”我说：“你毕业的那天，那个女孩上台给你送花，你抱着她转圈，我都看见了。”她沉默了片刻，才再度开口：“她只是我的学妹，我跟她清清白白，什么关系都没有。你怎么能这么污蔑我？瑶瑶，我对你太失望了。你若是这样不信任我，那我们之间真的没必要再继续下去了。”是了，她恼羞成怒，竟然反过来指责起我来了。我说：“好。”我把电话挂断了。谢之谦没有再打过来，我想他大概是在等着我主动去找他道歉。恋爱8年，我跟谢之谦之间也曾有过争执，只是让步的人似乎总是我。他大概以为这次我也会退让吧，但是我不会了。我把他送我的所有那些丑了吧唧的玩偶和其他东西一起打了个包，给他快递了过去，还是邮的到付。小小是我的同事兼闺蜜，她最先发现了我与谢之谦分手这件事。隔天下班的时候，她兴致勃勃地冲过来找我：“瑶瑶，你的朋友圈怎么都删了？你是跟你的电子宠物分手了吗？”我点了点头。她兴奋至极：“太好了，你总算是跟他分手了。我早就想说了，谢之谦算个什么东西，他根本配不上你。你脑子里的水总算是流干净了，亲爱的。”我说：“我很想大醉一场。”小小说：“就等你这话呢，姐妹。”我们找了家深夜营业的烧烤店，点了许多烤串，又要了一箱冰啤酒。喝第1瓶的时候，我还沉默着。喝到第3瓶，我给小小讲了我去参加毕业典礼的所见，我给他讲了那块花了我3个月奖金的手表，那条我没收到的蒂芙尼手链，还有我家里的那一箱丑不拉几的玩偶。喝到第5瓶，我开始笑，我一边笑一边唱歌，一边流泪，小小陪着我一起笑。我突然意识到，我有很久没有笑得这么畅快了。喝到第7瓶，我拿出手机，当场删掉了谢之谦的联系方式，拉黑了他的全部账号，从此一刀两断。再刻骨铭心的爱情，7瓶啤酒下肚，也没什么大不了了。与谢之谦分手后，我的生活出乎意料的平静，上班、工作、加班，偶尔与同事聚餐，一切都与从前并无什么不同。分手之后突然天降霸道总裁追求者这种事，是小说里才会有的剧情，现实生活中是没有的。然而要说不同，也是有一点的，不用再考虑负担谢之谦的生活，我可以尽情地给自己买东西了。化妆品、珠宝首饰、漂亮的衣服、盲盒、手办、漫画书，
所有这些我从前犹犹豫豫舍不得买的东西，现在都可以尽情的买了。想吃的东西也可以尽情的吃了。还有，我从前一直想养只小猫，可因为谢之谦猫毛过敏，只能放弃。如今谢之谦退出了我的生活，我终于可以考虑养猫了。正巧在朋友圈看到了有个朋友捡到了小猫，找人领养，我当场就发了消息去联系。就这样，我有了人生的第一只小猫，是一只狸花公猫，我给它取名字叫旺财。旺财这只小猫猫如其名，像个狗一样亲人，还喜欢捡东西。下班回家，我坐在沙发上看电影，旺财就乖乖团在我的脚边睡觉，毛茸茸的脑袋搁在我的腿上，小小的耳朵一抖一抖。这样的日子实在太惬意了，我不由得后悔没有早点跟谢之谦一刀两断。然而转念一想，我其实还应该感谢谢之谦才对。我一向是个没有什么野心的人，如果不是为了赚钱供养谢之谦，我或许早就放弃了这份高薪却辛苦的工作，回老家考公务员去了。如果不是他，我不会这么辛苦地拼命工作，也不会接受那份晋升。可以说，正是谢之谦成就了我，正是因为他，我现在才会有这样好的工作和职位，能享受如此惬意的生活。然而，我这样的惬意生活才过了不到3个月，就被打断了。谢之谦拖着行李箱上门来了。谢之谦来的那天是星期四，我在上班。我猜他可能是故意挑工作日来的，他知道我要上班，所以想偷偷的先把东西搬去我家，让我措手不及。可他没想到我会换锁，这还要感谢旺财。在收养他的时候，朋友劝我给家里换上智能门锁，以防猫猫偷跑，我就换了。所以我在上班的时候收到家里的智能门锁报警，打开监控摄像头，就看到了谢之谦的脸，真是晦气。我远程检查了家里的门锁，很结实，万没有被他打开的可能。于是我就继续工作了。毕竟对于身为社畜的我而言，再没有什么能比工作更重要了，完全没有。终于到了下班时间，我打开智能门锁摄像头查看，发现谢之谦竟然还守在门口。我当场决定自愿加班。我在公司一直加班到了深夜，再打开门锁摄像头查看，谢之谦总算是走了。我抓紧时间打车回家，旺财可还在家里等着我回去喂他呢。可我真没有想到，第二天谢之谦竟然找到了我的公司来，这可太尴尬了。他守在公司的门口不肯走，引得同事们频频侧目，真是太丢人了。我工作这么多年，还是第一次丢人到这种地步。看来我是必须要与他做个了断才行。我去跟领导请了假，出去见他。我的心情烦躁、不耐烦都写在了脸上，可谢之谦却仿佛无知无觉，还笑呵呵地看着我。他问：瑶瑶，你最近还好吗？我说：我们去咖啡厅聊吧。我带着他去了园区的咖啡厅，点了2杯咖啡。工作时间的咖啡厅里客人稀少，冷冷清清的，咖啡上得很快，可惜味道十分普通。谢之谦端着咖啡，默默地看着我，可我实在没心情跟他耗着。我说：你来找我是有什么事吗？如果没事的话，我就回去工作了。瑶瑶，他又是望着我不说话。我真是受不了他这副磨磨唧唧、欲语还休的样子。我说：那行，我先回去了。我起身要走，他总算是说话了。他说：瑶瑶，你别走，我有话要跟你说。那你倒是快说呀。谢之谦说：瑶瑶，你还生我的气吗？你真的误会我了，我和学妹之间什么事都没有的。我忍不住笑出了声。谢之谦，
你这话如果3个月之前说还有点意思，现在咱们都分手3个月了，你不觉得有点太晚了吗？他急急地辩解，分手？我没有跟你分手啊。我说，是你当初说的，我们之间没有必要继续下去了。我把你送的礼物都邮还给你了，怎么你没收到？我那只是一时生气才随便说说的。他说道，我并不想跟你分手，瑶瑶，我们可是有8年的感情，说好了等我毕业了我们就结婚的，我怎么会想与你分手呢？我冷冷地打量着他，看不出来呀。谢之谦，你居然连脸都不要了。我说，我们为什么分手？你心里没点逼数吗？你花着我的钱请学妹看戏剧、吃西餐，还送人家蒂芙尼的手链，你以为我不知道吗？对了，你们还约了去江南小镇毕业旅行吧？为什么后来又没去？是因为我停了你的银行卡，你没钱了吧？我本来想着分手就分手了，大家都留一点体面，有些话就不要说得太清楚了。你倒好，给你脸你不要，非要我把话都说绝了才能明白吗？谢之谦脸涨得通红，张口结舌，说不出话来。看到他这个样子，我真是后悔，我当初怎么就瞎了眼，看上了这么一个东西。我说，总而言之，谢之谦，我与你已经一刀两断了，你要点脸就别再来纠缠我了，好吗？说完这话，我站起来，大步流星地走了。我回到工位上，小小立刻凑了过来，瑶瑶，是那个渣男又来找你了吗？他该不会是后悔了想跟你和好吧？我狠狠呸了一声，他也配？白日做梦。小小很高兴，你能这么想我就放心了，我还怕你会心软呢。我说，跟谢之谦分手之后的这3个月，你不知道我过得有多开心，我是绝对不可能会心软的。再说，我现在都有旺财了。小小说得对，猫猫比狗男人强太多。我打开电脑开始工作，过了一会儿，小小又凑了过来，瑶瑶，我觉得这事不对劲，你和谢之谦都分手这么老长时间了，他现在突然来找你，肯定是有什么事，你可要当心，别被他讹上了。我点点头，小小说的很有道理，谢之谦这人最是高傲要面子，他居然会主动来找我低头，确实是十分蹊跷。我想了想，打开一个常用的社交软件，找到了谢之谦的账号。谢之谦在社交软件上的形象向来是高冷的博士学霸，他的账号很少发内容，偶尔发也是一些学术相关。我本没指望找到什么线索，他发的最近一条信息还是博士毕业照。然而就在这条信息下面，我看到了好几个账号的留言评论，居然都是在叫他还钱。我点进去一个账号看了看，应该是谢之谦的同学，我忍不住发了一条私信过去询问是什么情况。对方很快就回复了我，简单聊了几句，我已经搞清楚的事情的原委。这位发评论的人名叫张哲，是谢之谦实验室的师弟。据他所说，谢之谦在博士毕业之后面试了好几家公司，但似乎都不是很顺利。谢之谦的专业偏门，可供选择的岗位原本就不多，而他又格外挑三拣四，想要找高薪又体面的工作，因而最后也没能如愿，而他的钱却用完了。这其实也很正常，这几年来，谢之谦在我的资助之下，衣食住行都追求享受，早已习惯了高消费的生活方式。如今我不再资助他，他却没有及时改变生活方式，因而很快便没钱了。于是他开始向身边的同学和朋友借债。此前的谢之谦从未借过钱，而且日常出手大方，信用很好，因而张哲没有任何疑心，就借了钱给他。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
谢之谦始终没有找到工作，也就无法偿还债务，还越借越多。张哲等了2个月，见谢之谦始终不提主动还钱，终于忍不住开口要他还钱了。而在这个时候，谢之谦却玩起了失踪，电话不接，短信不回，甚至还拉黑了他的微信。张哲无奈之下，只能在社交软件上给谢之谦留言，然后便遇到了我。最后，张哲问我：“学姐，谢之谦也管你借钱了吗？”我百感交集，一时竟不知道该如何回答。我算是知道谢之谦为什么会低声下气地来找我复合了。他分明是找不到工作，又没有钱，来找我当冤大头来了。生气之余，我却又觉得庆幸，幸好我早早地摆脱了谢之谦这个渣男。事到如今，我索性决定跟张哲实话实说，起码不能让他再被谢之谦这个骗子给骗了。我说，我就是那个供谢之谦读了5年博士的大冤种前女友。张哲震惊地沉默了。下午，我正在认真工作，一条微信好友申请弹了出来，是个女孩子的头像，昵称叫糯米。我莫名的有种直觉，她是为了谢之谦来的。我通过了她的好友申请，对面很快发来了消息：“请问你是谢学长的女朋友吗？”我说：“已经分手了。”对面又问：“什么时候分手的？”我：“3个月前。”对面沉默了半天，发来了一句：“对不起。”我：“你是毕业典礼上给他送花的那个女孩吧？”女孩打了语音通话过来，她的声音有些哽咽：“对不起，我不知道谢学长有女朋友，他从来没有说过。我一直以为他是单身的。我不是故意要破坏你们的感情，我真的不知道。”我说：“不怪你，都怪谢之谦这个人渣。”女孩又哭哭啼啼地说了许多。她说她叫韩诺，今年读研2，和谢之谦还有张哲都是同一个实验室的。谢之谦作为学长，在学习上帮了他不少忙。他温文尔雅，学识渊博，又是带他看戏剧，又是请他吃西餐，对他温柔体贴，关怀备至，这叫他怎么能不动心呢？他说，他和谢之谦约好了，等他毕业后一起去江南小镇旅行。他原以为他会在那里向他告白，可是谢之谦却临时取消了行程。不仅如此，随后的2个月里，他因为面试失败而脾气暴躁失控，时常迁怒于他，对他爱答不理，后来甚至干脆失踪了。我说，你不会也借给他钱了吧？他说，借了。我说，怕是很难要回来了，不过你也别太难过，你看我整整养了他5年，当了5年的大冤种，你这就算及时止损了。韩诺破涕为笑，他说，钱我不在意，可是姐姐，你难道就打算这么算了吗？这也太便宜他了，他这样欺骗我们，玩弄我们的感情，必须要让他付出代价。我说，算了吧，跟垃圾浪费时间，得不偿失。韩诺，不行，我咽不下这口气。事情的发展完全超出了我的预料，韩诺和我竟然成了好朋友。如果说有什么能将2个人紧密地联系在一起，那莫过于共同的仇恨。而韩诺和我刚好有这么一个目标，谢之谦。不知不觉间，我们2个越聊投机，也越聊越多。我对韩诺的家境也有了了解，她是独生女，父亲是大学的退休教授，母亲是医生，家里很有一些人脉。我们2个很快就得出了统一的结论，谢之谦追求她是看中了他家的关系，至于谢之谦为何又不肯与我分手，大概是觉得我爱他爱得不行，人傻钱多，想拿我来保底吧。虽然我已经对谢之谦失望透顶，可还是被他的不要脸程度给震惊了。
韩诺也同样气愤，他说：“太过分了，太太太过分了。”过了一会儿，韩诺又说：“姐姐，我有了个主意。”韩诺说，他打算将计就计，反骗谢之谦一波，让他把骗大家的钱都吐出来。然而这件事他一个人不行，还需要我配合。好呀，可我还要上班，可能帮不了你太多。韩诺，姐姐你放心，不会太麻烦你的。你把微信账号借给我，我来跟他聊。于是我授权韩诺用电脑登录了我的微信账号。韩诺把谢之谦从黑名单里放了出来，故意给他发了一条消息，又撤回。谢之谦果然上钩了，他很快发了信息过来，又是老一套的回忆、忏悔、求原谅。韩诺装出犹豫不决的口气，与他拉扯了起来。就这样，我一边工作，一边偶尔瞥一眼两人的聊天记录，真是叹为观止。谢之谦竟然真的相信我会原谅他，这个男人果然是自信的没救了。第二天，韩诺继续用我的账号与谢之谦聊天，谢之谦已经完全相信我原谅了他，甚至又大言不惭地向我要起钱来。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我果断给他转了5000块。与此同时，韩诺又转发给了我一段聊天记录，是他用自己的账号与谢之谦聊的。就在我给谢之谦转钱的同时，他立刻就把钱赚了一半给韩诺还债，还给他订了一杯奶茶，真是不要脸如斯。以下是他们的聊天记录：糯米学长，你前阵子怎么都不理我呀？我还以为你讨厌我了呢。谦谦君子，怎么会呢？我只是在忙着找工作。糯米，对了学长，我看到嘉诚科技最近在招聘呢，我爸爸认识嘉诚科技的总经理，你要是想去，我可以让爸爸帮忙打个招呼。谦谦君子，这样麻烦你父亲不太好吧？糯米，我也觉得，学长你凭自己的能力肯定会找到更好的工作的。谦谦君子，谦谦君子，嘉诚是一家很有发展前景的公司，如果有机会，我倒是很想了解一下。糯米，那太好了，可爱表情，可爱表情。糯米，学长，你周末要不要来我家一趟啊？来见一见我爸爸，我跟他说了不少你的事情，他可想见你了。谦谦君子，好，不知道伯父喜欢什么，我带什么礼物去比较好？糯米，不用了，我爸不抽烟不喝酒的，你千万别破费。我不得不佩服韩诺，居然能忍住恶心陪谢之谦演戏，如果是我，恐怕早就忍不住破口大骂了。韩诺笑了，那个不是我，是张哲用我的号跟他聊的。我再次震惊，想不到张哲也是个人才。韩诺，是呀，他还说只有男人才最了解男人，果然没有错。我都没想到谢之谦这么快就上套了。确实，第二天谢之谦就赶回了学校，马不停蹄地去向韩诺献殷勤去了。周末，韩诺带谢之谦回了家。韩家是住别墅的，韩诺的父亲很客气地接待了谢之谦，留他吃了饭，还许诺了帮他在嘉诚科技安排工作。事后韩诺告诉我，别墅是租的，至于那位父亲，也并不是他爸，而是张哲打工的剧本杀店的店长，一位业余演员。我忍不住拍手大笑，你们可太厉害了。韩诺说，那当然，我们可是排练了很久，才演了这一出好戏呢。据韩诺说，在他们吃饭的时候，韩父还故意不经意地露出了手腕上的劳力士手表和口袋里的豪车钥匙，并且接了个电话，与人讨论一笔上千万的投资。这样夸张的炫富，谢之谦却深信不疑。当天晚上，他就向韩诺表了白，韩诺捏着鼻子答应了。接下来终于可以收网了，
由张哲带着一大票人，趁着韩诺和谢之谦一起吃饭的时候，堵住了两人，礼貌地要求谢之谦还钱。谢之谦尴尬万分，当场还了钱。然而当天下午，他便在微信上来向我要钱来了。这时候，情感大师张哲再次出手了。姚之谦，你真的爱我吗？谦谦君子，当然了。姚，我最爱的就是你。姚，那我们结婚吧。谦谦君子，现在说结婚太仓促了。姚，你先借我点钱，等我找到了工作，安定下来，我们就结婚，好吗？姚，你不会是还想着那个学妹吧？姚，她叫韩诺，对不对？谦谦君子，通话请求被拒绝。谦谦君子，姚，你相信我，我和韩诺真的什么关系都没有。谦谦君子，你千万别去找他。姚，你怕什么？你莫非是心里有鬼？就在这时，张哲双线操作，用韩诺的账号给谢之谦发了消息过去。糯米学长，江瑶是什么人？糯米，你们是什么关系？糯米，转账记录截图。糯米学长，他说你欠了他好多钱，是真的吗？这些转账记录是怎么回事吗？你有没有把钱还给他？与此同时，我的账号还在对谢之谦紧追不舍。姚，谢之谦，你跟韩诺到底是什么关系？姚，你这个脚踏两条船的人渣。姚，你怎么可以背叛我？背叛我们5年的感情。姚，你觉得要是韩诺知道了你这5年里花的都是我的钱，他会怎么想？在2个账号的双重轰炸之下，谢之谦已经濒临崩溃边缘。他再次打了电话给我，这一次我亲自接了。谢之谦，姚，求你了，你千万别冲动。韩诺的事我可以解释的。我说我不想听解释。谢之谦，我对你已经太失望了。这5年里，我一共给了你有30多万吧，就算30万好了，你把钱还给我，我们之间就好聚好散吧。谢之谦，姚，你不要这样。我说是你背叛了我。谢之谦，你非要逼得我去找韩诺对峙，把这件事闹得人尽皆知吗？谢之谦慌了，千万不要。姚，算我求你。我说1个小时之内，如果你还不还钱，我会把我们之间的聊天记录全部发给韩诺。说完我就挂断了。全程围观的小表示，我的最后一句话说得特别有黑帮大佬的气势。我说过奖。1个小时之后，谢之谦真的把钱打了过来。实话实说，我没想到能把这些钱要回来。我当初资助谢之谦是真心实意的想帮他，并没有指望他的回报，可他却践踏了我的真心。直到这一刻，3个月来一直压在我心头的那口郁闷之气，终于释放了出去。我真是太开心了。我也知道，这完全是韩诺和张哲的功劳。我精挑细选，给他们2人各买了1件礼物，打算亲手送给他们。当然，我也想亲眼目睹这场好戏的最后一幕，所以我向领导请了假，连夜乘飞机飞去了谢之谦所在的城市。第2天一早，我先与张哲见了面。出乎我的预料，张哲竟是个身高将近1.90米的肌肉猛男。他在网络聊天时口若悬河，滔滔不绝，现实中却十分腼腆，惜字如金，实在是有些反差萌。然后我们2人赶往学校旁的一家咖啡店，选了一个角落里不起眼的座位。没过多久，韩诺和谢之谦来了。谢之谦兴高采烈，得意忘形，完全没有注意到我们2个。我们却能听见他们俩的谈话。谢之谦先开口了：诺，嘉诚集团的那份工作，
你父亲打过招呼了吗？韩诺，我认真考虑了很久。学长，我们或许还是分开比较好。谢之谦立刻慌了。为什么？我都说了我和江瑶没什么的，我真的没有骗你，你为什么就不能相信我呢？况且我借他的钱也已经都还清了，你不信可以看转账记录。韩诺，我相信你，我就是觉得我们不太合适。谢之谦，哪里不合适？韩诺终于忍不住笑了出来。你太蠢了，所以不合适。他站了起来，朝着我说道：学姐，我饿坏了，我们去吃饭吧。我说好呀，我请客，想吃什么尽管挑。谢之谦回过头，终于看到了我。那一刻，他脸上的表情异彩纷呈，有趣至极。他愣在原地，张大了嘴，完全傻了眼。直到我和韩诺、张哲一同走出咖啡厅，谢之谦才反应了过来。他追了出来，像个疯子似的大喊大叫：江瑶、韩诺，你们是一伙的，你们合起伙来骗我！韩诺转身对他灿烂一笑：怎么，只许你骗我们，就不许我们骗回去吗？谢之谦还不肯罢休，他追上来想拉韩诺，却被张哲拦下了。张哲说：学长，你要点脸吧。在张哲1.90米的高大身影压制之下，谢之谦怯怯地退下了。我请韩诺和张哲吃了一顿最贵的海鲜自助。吃完饭，我把送给两人的礼物拿了出来。一开始他们俩还不肯收，但是架不住我的再三坚持，终于还是收了。我送了两人各一块手表，2块手表上都刻了字。韩诺的是乘风破浪，勇往直前；张哲的是君子慎独，不欺暗室。然后我就坐飞机回公司加班了。后来我又陆陆续续听说了一些谢之谦的事，听说他跑去警察局报案，指控韩诺诈骗，但他又说不出韩诺骗了他什么，一味的撒泼打滚，无理取闹，最终被警察叔叔们赶了出来。又听说他还我的那笔钱是借网贷借出来的，利息很高，而他找了好几份工作都不甚如意，也没能干长久，最终还不上钱，被网贷公司报了通讯录，彻底名誉扫地。最后一次听到他的消息是说他在城里彻底混不下去，回老家去了。我在幸灾乐祸的同时，却也感到可惜。当初那个认真学习、一心想当科学家的男孩，怎么就成了如今的样子呢？又或许，虚荣与贪婪才是他的本性吗？无论如何，都与我无关了。我如今的人生目标只有一项，那就是努力工作，升职加薪。男人或许会背叛你，但是钱永远不会。番外谢之谦。人生的前25年里，谢之谦始终以为自己是万里挑一的天之骄子。25年来，他一步步地走出了小山村，走出县城，最终来到了这所城市，考上大学，又考上了研究生。这其中的辛劳与艰难，只有他自己知道。研3的毕业季，他本以为迎接自己的将会是光明的未来，从此步入上流社会，享受名誉、地位、金钱以及旁人艳羡的目光。然而，招聘会上 HR 轻蔑的目光如同当头一棒，将他猛然敲醒。研究生又如何？现在研究生早就不值钱了，进了我们公司都要从基层做起。研究院的工资标准就是这样的，就是清华来了也就这些钱，想挣钱你怎么不去投大厂？对不起，你的专业并不适合我们这个岗位，请你看看其他岗位吧。一次又一次的拒绝压垮了谢之谦的自信。眼看着女朋友江瑶已经找到了心仪的工作，可他却还在兜兜转转，一股可怕的自卑抓住了他。不行，他想，
我一定要找一份最好的工作，起码要比江瑶的那份工作更好。我要成为众人艳羡的人上人。可他也知道，他的专业偏门，又没有拿得出手的科研成果，想要找到一份好工作，又谈何容易？他日思夜想，终于想到了读博。只要成为了博士，找工作一定会很容易了吧？可是他也知道，以他的家庭情况，家里是不可能支持他读博的。他的父母已经年过50，却还早出晚归，日日在黄土里刨食。姐姐嫁了人，可又离了婚，一个人带孩子，生活更加艰苦。他们根本拿不出钱来供他继续读博，他只能去找江瑶，低三下四地求他：瑶瑶，我想要继续读博，可是家里出不起我的生活费。出乎他的预料，江瑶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供他继续上学。在感激的同时，他却也感到了一丝隐约的刺痛。他凭什么能这么痛快地答应给他钱？他不过就是出身比他好了一些罢了。如果他能有跟他一样的家庭，他绝对会过得比他更好。他会成为社会精英，成为所有人目光的焦点。他暗自下定决心，他谢之谦总有一天会出人头地。就这样，抱着这样的信念，他开始了博士生活。博士生活对他而言很舒适，他尤其喜欢学校里的氛围，导师很和善，没有太多的科研压力，也不用为金钱发愁。不断有学弟和学妹加入实验室，全都对他尊敬又崇拜。他就像是一位小国王，统治着实验室里的一方国度。一年又一年就这样过去了。最开始注意到韩诺，是因为她跟江瑶很像，她们都是很爱笑的女孩子，性格洒脱，无忧无虑。她们的家庭优渥，人生一帆风顺，从未为衣食发过愁。可韩诺又与江瑶不同，他会满眼崇拜地望着她，赞叹：学长，你懂得可真多呀。就是他眼中的崇拜，令谢之谦忍不住沦陷了。于是他开始不由自主地关注他，他帮他做实验，陪他参加社团活动。他的朋友圈说想去看戏剧，他便买了戏剧的门票。他说馋牛排了，他就带他去吃高档的西餐。在他生日那天，他送了他一款新出的奢侈品手链。那一刻，女孩脸上满意的惊讶与喜悦，她看他的眼神是如此充满爱意。他知道，如果他向他告白，他绝不会拒绝。他也知道自己这样做无疑是对江瑶的背叛，他的内心感到愧疚与不安。然而江瑶远在千里之外，除了每月打钱的时候，他们甚至很少交流。每次与他视频的时候，他看上去都很忙，疲惫不堪，情绪烦躁，顶着厚厚的黑眼圈。而韩诺年轻漂亮，又温柔可爱，对比之下，他很快做出了选择，韩诺才是更适合他的人。况且韩诺的父亲是退休的大学教授，拥有丰厚的人脉，对他今后的工作更加有利。都说上岸第一箭，先斩意中人，他只是做了更适合自己的选择，又有什么错呢？他打定了主意，等博士毕业，找到稳定工作之后，就与江瑶分手。至于他这些年来资助他的钱，他是打算还给他的。他很确信自己凭着博士的身份，定能找到一份受人尊敬的高薪工作。到时候，他不仅能够轻松地还清江瑶的钱，还会有足够的钱买大房子、买车，跻身上流阶级。再没有人会瞧不起他，再没有人会轻视他，他会过上人人艳羡的完美人生。可他怎么也没想到，毕业典礼刚过，江瑶便发现了他与韩诺的事。他果断拉黑了他，还断掉了对他的经济支援。也怪他之前花钱太过大手大脚，竟然一点积蓄都没有存下。突然之间，
他的生活竟捉襟见肘了起来。答应韩诺的毕业旅行也只能取消了。他找几个要好的朋友借了些钱，抓紧时间开始面试。可招聘会上一次又一次的冷遇，却给他泼了一盆冷水。现在的经济形势就是这样的，大环境不好，我们也无能为力。这下他彻底慌了，实在没有办法，他又去找了江瑶。他低三下四的去求江瑶原谅，可是没有想到他竟然会这么冷酷，这么绝情。他不仅拒绝了他，还毫不留情地嘲讽了他一番。好在天无绝人之路，江瑶很快便后悔了。他随便哄了哄，就又从他的手上要到了钱。有了钱，一切都好办了。不仅如此，韩诺也给他带来了好消息，他的父亲可以帮他安排工作。周末，他去韩诺吃了饭，他怎么也没想到，韩诺家居然如此有钱。他的父亲随随便便就在谈论上千万的投资。在这一刻，他终于意识到了，这才是他踏上人生巅峰的捷径。他必须牢牢抓住韩诺才行。当天晚上，他就向韩诺告白了。然而，不知怎地，江瑶又一次发现了他，气急败坏地威胁他。他说要把一切都告诉韩诺，除非他归还这些年资助他的生活费。这一刻，谢之谦彻底慌了。他当然没有钱去还江瑶，可他绝不能让韩诺知道自己的丑事。他可是他通向人生巅峰的钥匙啊！慌张之下，他想到了网贷。他从网贷那里借到了钱，还给了江瑶。他知道网贷的利息很高，可只要他能够紧紧地抓住了韩诺，只要他们能顺顺利利地结了婚，那韩家的一切不就都是他的了？这点小钱又算得了什么呢？他沉浸在这样美好的梦想中，直到看到江瑶和韩诺亲亲热热的手挽着手，他才意识到自己被骗了，一切都完了。他成为人上人的美梦彻底破碎了。不仅如此，他还背上了高额的网贷。为了还钱，他不得不咬牙找了一份低级的工作，像普通人一样做牛做马，拍领导的马屁。最令他不能容忍的是，他的领导只是个本科生，不过是比他早进入了几年职场，便整天对他颐指气使，阴阳怪气。他实在受不了这个气，辞了职。可下一份工作却更加琐碎辛苦，领导也更加讨厌。不过3个月时间，他换了5份工作，最终他再也找不到工作了，还不上钱，他的通讯录也被爆了，他的声誉扫地，甚至连交房租的钱都没有，只能灰溜溜地回了老家。怎么会这样呢？谢之谦怎么也想不明白，他明明是万里挑一的天之骄子，怎么会落得如今的下场？他究竟做错了什么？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影片大家觉得是第1个故事精彩，还是第2个故事精彩呢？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